成泰集团受乌俄战争影响出货之成泰子公司亚威。在最新一期月营收公告中，我们可注意到一家公司单月营收大幅衰退了 57%， 其并注明受乌俄战争及船运缺柜影响，致出货递延。而在稍早之前，华硕也曾发声明，表示将停止对俄罗斯出货。在台湾上市柜公司中，营运受乌俄战争影响的有哪些呢？想必应不止这两家公司，只是其他公司可能受影响程度小于公告门槛而未被揭露出来。因此，我们透过经济部国贸局进出口贸易统计来分析台湾历年出口至俄罗斯之情形。资料显示，台湾对俄罗斯之出口金额在2012年达历史高点，而2021年也有 13.18 亿美元，约近400亿台币。2022年前2月出口金额原本持续成长，但到了3月则骤降 55%。 其中属于工具机部分，由亚威股东会年报可知，俄罗斯是仅次于大陆、美国与土耳其，排名第4，台湾主要工具机出口国。2020年出口值 0.83 亿美元，约25亿台币，但工具机仅约占台湾所有商品对俄罗斯出口 8%。 今天我们就借这机会带大家来认识亚威所属之成泰集团。我们先从集团持股架构谈起。透过经济部商业司公示资料查询，可知成泰担任董监事之关系图。其中2001年收购取得之亚威为上市公司，目前同时也是上市公司成泰之合并个体。成泰生产据点在台湾，除了台中工业区、中部科学园区外，嘉义大埔美机械园区也有厂房。至于2001年收购取得之亚威，则在总部新竹县新埔另有厂房。至于大陆地区子公司，以提供销售及售后服务为主。成泰集团很早就展开接班布局，创办人杨德华陆续将股票移转给子女，去年开始也移转给第3代，透过家族自然人成员搭配营运总部来排除同名之可能。我们可找出成泰集团所有成员与成泰及创办人所捐助之财团法人。除了投资公司外，宏聚金基也不在成泰合并报表中。另有一家博元生技为清洁用品公司。值得注意的是，成泰虽已是上市公司，但目前家族与透过投资公司持股成泰仍高达 85%， 创办人杨德华个人持股也超过40%，经营权稳定，但相对的，流通在外筹码不多。成泰集团成员公司营运概况。2021年成泰合并营收 67.3 亿元，有 36.3 亿元来自亚威，占 53.9%。 亚威是成泰非常重要之子公司。2021年亚威营收成长 17.4%， 来到 36.3 亿元，受惠规模效益，
盈利率也由 1.2% 上升到 7.3%， 但业外收入减少至税后净利 1.22 亿元，反较2020年来的低。主系2020年亚威处分了一笔土地给关系人，而认列了 5.17 亿元之处分利益。关系人不在成泰合并个体里，故不需冲销而可认列为利益。由固定资产变动表可知，利益主系来自土地增值。以近9年资料来看，2018年是亚威营运高点，但之后受中美贸易战影响，营运走衰，直至2021年贸易战影响才逐渐淡化。母公司成泰营运走势类似，但税后净利率较亚威来得高。不过，这里我们可发现2016至2017年税后净利率较其他年低，2019年至2021年也是。主系这段期间为台币升值期间，而公司产品以美元报价，且接单到交货需要时间，造成约 1.0 到 1.6 亿元之兑换损失，与约 1.0 到 1.2 亿元之兑换损失。但相对的，台币贬值期间则有约 0.9 到 1.2 亿元之兑换利益，与 1.1 亿元之兑换利益。除了中美贸易战两败俱伤造成成泰接单减少外，土耳其的经济局势也是未来需要关注的。尤其土耳其上个月通货膨胀率已创下近20年来之新高水准。总结来说，台湾之工具机产业对外依存度高，营运仰赖国际贸易，以美元计价或利受，汇率波动影响大。目前国际情势仍诡谲多变，因此台湾之工具机产业短期内仍将在低档徘徊。